上喎。啊，卻是似曾相識，一位名門佳麗啊，喺邊度見過佢呢？棄啦。此一时观音，观音有花座，莲花衬。若是庄严大事，应有弯。又不似一是嫦娥，嫦娥应有长云锁，若是被变化应有彩虹，高眼此画原啊无价，还似月龙沙，我披凤心冰茶啊，你睇佢仪态是文雅，待我挑灯看你真怕，我要看你真怕，要看你真怕，却又亦头丝待查，近道分明似炎炎，远观自在若飞仙，他连得傍禅宫客，不在梅边，在楼边啊。哎呀，画中人对我眉含笑，怒杀无端风起乱灯。叫一句话女真真啊，念到佢无声无名声暗暗啊，佢又无声无名，我都不知如何宽博啊。有啦，我不若就叫佢一声姐姐吧，姐姐姐姐为使芳云能入梦，何妨半启纱窗去梦他。
喂，都已是更深时候啦，有边个拍门呢？是我。哎呀，梗系嗰个朝阳师姐送茶问暖。好啊，朝阳师姐，你等一等啊吓。出咗嚟，人又冇，鬼又冇，唔通嗰个南楼系有鬼嘅？哎呀，我咪佢啦，都系大被冚个头瞓吧。哎呀，闹公子！哎呀，呢位小姐，我同你素昧生平。点解你会识得我噶？相逢又何必曾相识呢？我就喺你心心意念嘅时候已经入咗迷噶嘛。我都几时有心心意念啊？系啊，就算系有，我都不过系客管无聊，想念下嗰位华女嘅娇娃咋。哦。就要问之质吉噶啦，但系你睇下佢，斜倚在芭蕉树下，轻弄降沙，体态撩人，唉，真系好容易令人心生意念啊！好似月女仙，光泛衬佢轻弄降沙，轻弄降沙，莫非冷烟蔽日？中景致迷途错归家，你系唔系啊？关有意有意火醉尘，夜半放斋欠奉茶，你莫借世相送药茶，我借盏抽灯，你小心归去吧。难识我明如雾里花，到黎明未有家。有那无家之理呢？是你我知啦，莫非天仙姐姐你爱我潇洒，所以偷偷降落在柳心崖，可惜我
仔讲得好好，又会泪如星下噶。替佢入数多风雅，非逝水笑话，我欲火孝情化作文雅。小姐系咪闻君身挂？咁就逆啊怨也咯，咁就福运也。哎，想下由心中惊怕，睇下由心中惊怕，点解会相见啊？相见在招书下。小姐到底你从何而来啊？哎呀，好心啊，你何必如遇而闻风大雨啫？丹青画，丹青画，我生于画中，自然就来自画中啦。来自画中啊？莫非你是画女真真啊？咁你睇真下啦。咁我一定要睇真下至得啊。
日再流转，也曾梦回一家人笑纳在梅花树下，佢招手问啊姻缘，梦醒难再续，梦回两时，我遗记情嘅话，灯下可丹青，执手问那双鹤，遮莫是梦啊真，梦中恩你呀，哎呀，听果是梦啊中人，我是黄粱客，小楼作人啊做嘅仙茶，简单清楚两门，虽未有十盒良珠，问他日问那张有价，不在梅边，在柳边，若许梦回能接柳，做一个禅宫下要才华，我带住一表寒酸两袖清贫，拜上黄堂谈婚嫁啊。莫非宰割嫌贫啊？不是，我何足亲身来啊？唉，梗系太守堂中都不容我呢个白衣嘅女婿啊咧。小姑居处梗系悄无人啊，星牙苍，蛛网尘封，难掩。仲古话花径不曾缘客数，待郎采撷舞菱花。有情花遮我美成名终是假，流浪啊，我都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误解了我咯。林秀月，夜今应是半明年。
啫吓？我唔明啊，乜你唔蠢啫？你要俾啲心机我老想下得噶嘛？破棺重置，再一生花。